台泳。去哪儿啊？你电话里也不讲啊。大家都在，都没走。大家商量了一下，这次比赛太辛苦了，一块儿出去玩一趟。去哪里啊？从小到大，好像我们还是第一次人这么紧张。小时候我们几个，除了你家里不错，家里没一个有钱。春游这种事儿，想都不要想。这大了嘛，难聚齐了。当初提过一次吧，我们那个当初是谁说的来着？说凑不齐人出来玩也没意思。带着家属呢，嘴下机长。拍什么呢？彩虹。哪有彩虹？真是。真的，你看到没有？你到底是怎么找到这么个地方的？用心找。什么呀？你穿太虚了。真的，稍微用点心，花一点时间，想着你会喜欢的地方，一下就能找到了。好吧，来来来，给我，我来拍。来，等一下，我说西瓜甜不甜，然后你们说甜。老套。来来来。直到我在雪景时分拥抱你，与爱无关的一切不是我生命的成分。我和你的距离从此。谢谢你送我的赛后礼物。不用谢，无动于衷都是应该的。这怎么还分公司啊？你队在难度压力最大的时候拿了至关重要的一块金牌，替大伙解了压，应该的。好吧，那这个感谢我先替大家收下了。还有呢？还有什么？不是还有于思吗？庆祝我们第一次一同代表国家出战。哦，这个也确实是值得庆祝。还有，请慢用。好，谢谢。哇，这好甜啊！太甜了吗？嗯，我没想到这这么甜。那点一杯新的吧。那算了嘛，这么大一杯喝不完，浪费。没关系，我喝。点吧。好啊，原来你小时候不让别人碰你东西都是假装的，分人。现在在女朋友这儿喝一杯水都行了。
你不是经常吃我吃不惯的东西吗？有问题吗？一会儿集合啊，别忘了。好漂亮，居然有烟花。好漂亮啊，居然还有烟花。是不是酒店弄的？你非常不对劲儿，应该是因为天气太热了。好像没了。过去吧，你朋友应该到了。好，不过你得先答应我，不许喝太多。为什么觉得我们会喝酒？肯定喝酒呀，大家出来玩这么高兴，我们还得玩好几天呢，你可别把自己第一天就喝倒了，然后后面几天都用来醒酒。放心，今晚绝对不会。